这两天我收到了 N 条信息，都是问我什么时候多了个漂亮女朋友的，看你出的馊主意，害得我平白无故遭人非议。哎呀，没事儿，你恋爱绝缘体不怕的。其实我女人缘挺好的。事业有成嘛，女人缘当然好。 只可惜啊，这些女孩很快就看清了你的真面目。我什么真面目？你不记得了？上大学那会儿，有一次我喝醉了，你送我回酒店，结果在酒店的那个浴缸里守了我一夜。顾雪，林芳交给你了啊！你的人品我们相信。再见。不是，宿舍都已经锁门了，我带她去哪儿呀？ 哎，不喝了。明天就好了，垃圾桶放在这里啊，你要吐就吐在这里。哎，你要干什么？门，我给你开空调。门不行。